哎呦，卡洛，啊，你准备要去上课啊？对啊。对，我借问一下，你这有粪扫桶无？我这要等着的。这卖等啊！哈？这留我啦。留予你啊！你收一这，你是要办展览哦？你看我做这啊，有水无？哇，这纸啊，同款的嘛。对啊。哦，搁搭这纸丝啊个哦。因为安尼较环保。哇，艺术家果然就是艺术家呢。有饼呢，来食者食者。小等者啦。我哪有速供啊？我甲你讲吼，这风吹叶啊吼，上2支速供做的。啊，顶头这支吼，啊加一个芳，啊甲拍开，啊内底这支你甲卷起来，安尼，哇，这饼就袂软去啊。真的啊，给我试看卖，敢有软去？真的，有够济啦。啊，有卫生纸无？怎啊折？来啦，食啦。你这纸啊，真好看哦。毋是纸啊啦，迄是阮平常时咧用的迄纸袋啊啦。这是纸袋啊？啊，这2个角吼，就是阮平常时赶迄梳啊。对。哇，真正是大艺术家，有够巧的呢。对啊。想到这步吼，安尼咱做环保呢袂歹呢。对啊，我甲你讲吼，白行若是看到阮遮尔环保吼，一定甲阮比一个赞。对啊，而且吼，伊大迄冰山吼都袂扬起啊啦。对啊，毋过敢若安尼，我毋知佫有啥物件会使乌头变黄金呢。对吼，这介重要，啊无咱两个去找看卖啦。好啊。地尾，这日头赤呀呀呢，这是啥物所在啊？你毋是讲你要带我来找迄乌头变黄金吗？遮哪有？你有闻到一个味无？敢若有呢，对啊是叔叔啊。是叔叔啊！我跟你讲，我约好这个厂长啊，厂长就在遐，甲你讲安怎变黄金的秘密啊。哦，看到啊，看到啊！来，咱来看买一个。听到？你好，你好，这阮朋友。对，啊，恁朋友啊？对啊，卡洛。哦，卡洛，你好。卡到洛。伊有问题想要问你啦。你讲。我看遮黑暗暗，毋过佫有一个发酵味呢。发酵。是你吗？不是我啦，因为我本人2天无洗身躯啊。不是啦，这是天水堆的中心啦。哎啦，刚才厂长甲我解说。来者，甲你误会啊。阮遮咧收果皮茶叶、菜叶啊、水果皮、咖啡渣，甲迄个转来落去做，落去加落去发酵，所有这个味。数量是偌济啊？1个月600吨。600吨？嘿，对，所以600吨，咱就是有法度加咱的迄个垃圾处理量就要降啦。安尼这真正是这个有着环保意义。对，而且600吨拢是有效的物件。对，咱来看一下这乌金内底是啥。好啦。行愈啊，迄味愈重呢。系啊。而且头拄仔咱的入来时阵看，佫落食粪扫车伫来去。对嘿。对啊，你看，规个菜下山啦。还有水果皮呢。水果皮离谱啊。我看这有一寡水果足青的咧。这是拢味道来的。加好。拢加好较济哦。加好。安尼中华乡亲真正有甲这回收的这件代志做了足好的啊。有啦有。而且阮行入来就感觉足烧的，啥那足烧啊。伊遮就是咧发酵，伊的温度会升悬。像这敢有分地区啊？就咱全中华县20粒乡镇市拢入来伫遮。我看后壁遮个一区这是。伊这就是发酵槽，是爱为第一区咧开始直直变化，一礼拜变一区。哦，爱换一个所在。爱换过来，甲变落送。哇！啊，这是阮田尾的伴手礼吗，头家？伊这袂伴手礼，这是阮的客回收物来换。所以。用换免用买，我感觉这件代志足好诶。对。因为你家你厝诶无爱滴诶遐物件摕来换有效诶物件。对啦。足环保诶。对啊，我感觉这是咱政府甲遮个乡亲做伙维持诶，足好诶方法。是讲尽量化迄个文化垃圾减量垃圾减量。我足好奇，但是你讲遮个土变黄金了，附近敢有譬如讲有真正咧种水果诶人在用？附近拢有来咧买。无你带阮来看卖，我看迄用涂料的结果，有开了好的结果无？好啊，好食我带恁来。系啊。
你好大，家请喝何天武，吴大哥啦。吴大哥哦嘿，哇，你好你你好。好。咱厂长要带阮来看伊这吼菜盒仔用的这个图啊，用了后，迄差别有咧倒。我这进前就是捌用过，吼，啊用了袂歹，啊转就是搁补第二遍有啊。啊，全部拢是用咱这菜盒仔的这个有机肥哦。伊只算肥倒下落开始去食。啊，你这涂甲一般迄涂的迄作用有差喺倒？有哦，你看这无用的，你看这真复复，啊这有用过安尼，较硬你无？较松，香。真的呢？哦，较松嘿。啦，咱那个无差。诶，有诶，差是多呢。嘿啊，动的声音都无共啊。嘿，伊个土壤硬化伊会改善，啊伊会变较松，啊植物你生长会较紧。啊水果食起来嘛较清甜，袂安尼酸酸涩涩。嗯，迄肥料偌久用一届啊？你也后有工吼，头3个月啊，就爱用一遍。啊，对啊，我看你这芭乐拢发了足好诶，而且这芭乐叶嘛足水诶。伊若下落去的时阵，这芭乐叶反高。差不多几个月会反高你着头爱2个月过啊，伊这物件就伊算这有机肥吼，你食较慢。对。无看着我后比讲你水下落，一礼拜过就感觉有差。芭乐就是大丛，对。你用开就时间会较久。你若菜头20天，就头看效果。化学肥甲迄个咱这个菜盒仔肥料，蒸起来食起来共款吗？无共啊，差滋味差足多啊，是哦。口感嘛无共。诶，安尼来看卖者啊。食看卖者。好啊，啊用食毋才知影。哎呦喂啊！哇。哇，哎有够重的呢。嘿啊，哇，迄内底水分足济呢。哎，有够水的啦！理解。哇，这芭乐起珠尾的足无食，敢若会愈起珠大珠。敢若宝石共款的，哦，够大粒的呢。迄是水嘛足水的呢。嗯啊，就甲我一般的迄饲仔买的拢无共款。无共。啊，这顶到已经会使食是吧？诶，安尼我先，去食看我先卖。拍摄。食这咱来看互你食呢。哈，没有我袂使那你安怎食？食起来你会感觉无共。是哦，爱用切的就对了。哎，好，我来去食看卖。食。嗯。哎呀，甜哦！小甜啊。我甲你讲哦，头拄吴大哥有甲我分享一个食法，你安尼是食唔到的。食唔到。伊讲这芭乐吼，你爱为这头的所在开始食落来。伊讲吼，这甜的所在拢在下骹。哦，啊，这较散是头。对，这是头。哦，为啥食？对，你愈食愈甜，愈来愈甜，愈来愈甜。你若是食先甜完了，你食头前你就较无气味。哎，真的呢，食较甜，因为头拄食一撮。一寡吼用化学肥浸的这芭乐吼，伊虽然讲有够甜的甜，但是较无芭乐味。哦，对，这有水果的香味。对啊，而且我听最好记的吼，你像咱这菜盒仔肥料嘛，这是有法度去分解的，但是其实有一寡废物是无法度分解，迄是要安怎？啊，亲像迄蚵仔壳。哦对啊。对啊，所以毋是逐种物件拢会使分解。啊，我会记咧有一个足厉害的人，啊伊甲迄蚵仔壳变做迄艺术。哦，做艺术品。对，啊甲迄社区用了足水。哇，你是专门科的。我小点要带你来试。老师，你伫遮哦，小马老师你好。哎，你好，好，你好。啊，这阮朋友地陪。老师要我地背。你好。遮大片的海，老师在遮创啥咧捡无蚵是咧看这蚵壳吼，这本身蚵仔就有，咱拢咧食饲蚵仔，吼卫生足济，吼啊，即摆地方咱这海域吼，海边的拢有徛边啊，有浮边啊，吼这种养殖方式无共款。啊，即摆你若饲完了吼，迄位蚵壳会较细，啊，较无好的吼。平规个拢是废弃的就对啦，吼啊，或者咱用来看这物件吼，会当做啥物利用无？咱台湾饲这蚵仔是足有名。一般啊，拢海域海在拢多用，中华、王金吼，到咱大溪、口湖到东石、布袋，这边规拢是。因为这饲蚵仔这个是足大的代志，所以有时阵三星的遮的这个废物，像这拢是拢单掉吗？伊即目前应该都利用，啊有挂起来吼，伊要利用的。我够会利用。这样无像这有这种废掉，这线这废掉吼，啊这种变吼一个污染啊。啊，老师啊，你平常时都用这蚵仔壳来做啥物艺术啊？等做几啊种啦吼，啊等我再带你看，看咱去呈现伊的迄个特色。好啊，无问题，无问题。
哇，老师带咱来这个所在真正足赞的，正边有够美丽呢。对啊，咱森林秘境对不？哈。对啊。咱国外的吼，唔知影台湾还有这款的所在。但你看一下慢慢才有无？哎呦，差遮济。伊这种吼，拢漂流木啦，啥物哦，风台来现在规个拢。遮就敢若一个，那粪扫嘞。对，讲较歹听，真正两边的这个差异足多。这种计划吼，无共款，对啊。正常来讲，这就风平浪静吼，这种稳定啦。啊，这种惊风台天，风台一泡咧吼，规个底啊啦，卡规个平，规个对住规个，各个浮球啦，漂流木。都是拢规个海边，规拢会做乱的。然后用这底个，都废弃物件，啊，做一个整理，一装置来掉，这拢粪扫啊。粪扫对啊，那边就是咱的迄个可贝装置艺术，搞在会吼。哦，就是遐那个艺术品啊。对。当初这概念是啥？这就是成功大学吼，就是社会责任。他第一个第一关是讲要固沙。哦，固沙的意思。吼，过程嘛一直漂流掉。啊，所以刚开始前面遐有一个立体的嘛。对。啊，你现在讲做这句话讲嘛是爱加设计做结合，结合起来，相互结合嘛，所以这样变就基平，咱这做的基平，咱来做些装置。啊，迄是一个海的感觉吗？对，迄个幅度的漂流感觉吼，这海的迄个波浪的形状，这拢伫这海边咱捡的物件，咱废弃物件，啊，你讲咱废弃物件，讲伫。哦，咱就互在地居民，再讲这物件会当做利用，哦，啊，互伊不同的价值，嘛是，互伊新的生命啦。对。算讲是你嘛会使留定石楼骹做伙来做。对啊，先煞扣，搁先煞做。居民以后参与吼，咱就是慢慢吼，咱是讲互居民了解讲，吼，咱的环境要去维护，要去爱护，要去创造，这上重要。足安静的呢。对，这渔村吼，报时就是讲做平静的啊。对啊。啊，这就是咱用迄个在地吼，学卡来做。哇！做海岸呢？海岸吼。对啊。哦，啊，像这学卡吼，伊的特色这款咱做白鹭鸶吼。白鹭鸶的迄石膏拢是用迄蚵仔壳去做。对，因为蚵壳都一片一片吼，啊，就会加迄个羽毛迄种形状要画，所以咱用这特色啊来做，真正是上水上美的。而且这拢是。浮雕诶，不是平面的呢。啊，咱做这营造呢，就要有在地特色，在地所在，在地精神甲文化。啊，这个社区除了嘉义外，还有其他？有其他所在。啊，你这问题，你讲咱庄口所在吼，拢三合院。对啊，拢种古厝，拢古厝，拢古厝。啊，古厝你也无去做吼，规个拢已经荒废啊。哦，感觉吼，做无精神的。啊，那是安尼。真正较活泼。对，啊，活泼来讲，咱在地所在。比如讲，你要做这个艺术的时阵，你会甲内底迄主人参。啊，一定爱，因为你要经过同意吼。哦。即马爱，比如讲，咱几栋内，啊，来保持这物件伫咧。哦。啊，无伊这咱囝做做，要大家用雕去啊。哦，恁嘛是爱讲互别。啊，拢爱，啊，伊包括伊嘛去算去台电烧。到迄个养护。你咧做这边壁时，嘛会使招这囡仔来做伙打做伙有囡仔嘛是来参与啊。哦。啊，你就是去了解讲咱的物件要去要去表现，咱的环境，比如科田细藻啦，像咱的迄个海洋生态来做呈现。我感觉吼，经过这届吼，我对即马迄卖地的物件本数有重新的一个想法。因为平常时阮兜的迄个厝内工作拢是我咧做，迄蛋粪扫啊、分类啊。但是我迄时阵的蛋粪扫时阵，我就感觉讲这塑胶的卖地就直接拼掉。但是即马就看到，比如讲咱的老师啊，还是咱的最厉害的迄厂长啊，伊拢是把这废物吼重新利用。对啊，种出来拔了个才好食的。开出一个好结果，所以我即马甲物件单调进前，我就。嘛想讲你教我哪做迄笔筒，对，做迄面纸啊，对哦。因为我较早咧教囡仔的时阵，我拢会去买足济足水的物件，拢是新的。对，啊，我即摆就想讲啊，后摆我会使来昆林这个所在，摕一款迄大自然的物件。这是算讲大自然风的材料啦。对，啊，等去教囡仔，搁教囡仔讲这个故事。你真的这想法就好诶，我规家母会藏起来。无想过迄生活中遮侪无爱伫的物件，结果会使互阮生活搁较美丽，搁较特色。
乌头变黄金。好，啊，继续来试看嘛。好。你知影有一个人吼，伊足爱地球的。哦。伊拢会甲迄无容易的物件吼，摕倒去厝内底。啊，毋着迄种捡歹当旧社的，安尼爱地球哦。嘛是无共啦，伊会甲迄物件吼变做有路用的生活用品，啊，佮当做伊的职业哦。我说动作技啊，这厉害。对啊。干嘛呢？小等你就知啦。我要找高人来遐啦！哦，真正足厉害，佮摕家己的鸭来买物件呢。哇，老师你好！老师你好，这是阮朋友巴蒂。哇，太意外看到你们了，你们好，你们好。哎呀，看到你嘛足欢喜的。想讲老师，你拢是用家己摕这个鸭来买物件哦？对啊，因为我们生活当中有太多的不必要的垃圾啊，像塑胶袋呀。逛一个市场下来，你可能会有很多臭垃圾袋产生。无有时阵咱去洗菜市啊吼，拢会大包细包一堆啦，搁爱咧一行一行拆掉。对对对。无菜吼。对，我们这个是我这样买好，对不对？我全部装好之后，拿回去直接放冰箱就可以了。而且不需要再重复整理过。真正有够OK， 真正爱 OK 呢。老师，我搁听讲恁兜你拢会捡足侪别人买地的物件炸倒去用吗？啊，因兜唔就安尼，规工安尼敢本寿山共款。要来我家看看吗？好啊，好啊。哇，老师，恁兜家真正足清幽的呢。对，很安静。哎呀，安尼我足期待看老师恁兜到底生什么款呢？哎，我问一下，陈大哥，陈大哥，这个要丢不要的吗？对啊，那不要了。可不可以给我 ？OK。啊，谢谢。不然我也要找地方丢啊。是哦。对啊。谢谢。老师，你平常时拢甲厝边摕这外地的回收的物件？对，有的时候这个邻居不要的东西刚好放在门口，我觉得看到我觉得我是可以再回收利用的，我就跟邻居要回去。然后有的时候是朋友会主动打电话跟我说，哎，我这边有什么，你要不要？啊，不过你定甲这侪物件炸倒去厝，啊，恁兜的人拢没反对吗？我老公很支持，是啊，对，还会跟我一起做回收。紧去老师因兜，看因安怎甲你支持的。啊，陈大哥之后就甲你收起来啊。好，谢谢。老师，这是恁兜吗？对啊。根本就无参与坑迄种歹当故乡的所在啊。我请法工的呢。哎，辛苦你们了。对，这真正就重的。我看伊手根本敢要断去啊。谢谢，我先随便放一下。好。啊，这再麻烦你。先随便放。你看，老师凊彩放凊彩水。老师，我头仔发现哦，这吼你摆掉就顺眼的，因为这有悬啊有低，啊有搁较低搁较坑头开，这是为虾米方法你会摆到安尼嘛？陈列的美学上面，第一个要有高低层次。哦。如果说全部都平的，就是你看不出来那个美感。而且我用的东西都是很自然的，像你看到这张，这个是木椅，其实它已经坏掉了，它就变成一个花架，那就会变成它另外一个可利用的价值。老师，我有发现哦，你迄花卡顶悬吼，其实拢是镐把是不较济呢，是安怎拢要用镐把？我是多肉主盆老师，这是我的专长哦。所以你讲这种镐把是不就使放在，比如讲你这个回收的
这个花卡顶管，你看对汽油桶嘛会使呢。对对对，啊，还有迄生鲜的迄罐啊，迄敢若是罐头迄罐啊吼。对对啊，你讲安尼足冲突的吼，这是对食物中心啊，这个是旧的物件。对，而且它生锈之后颜色更好看。其实我很喜欢它生锈之后的样子，所以我有就是减废的习惯。只要是觉得可以重新利用的一些废材再生的东西，第一时间我会先捡回家。哦。捡回家之后，每天四目相望。所以你有时阵咧创作的时阵，你是先捡迄回收的回来了，对再来想要安怎甲创作。嗯，迄生活的质感就完全无共款啊！而且这种回收的物件百种，我还有看到后壁还有车，有买烫嘿啊，啊，买烫嘛会使哦。对，那时候捡它回来的时候，就是还没有种多肉的时候，我把它放在我的花园里面，然哼，后那个邻居走过去都笑我，就说为什么会把一个马桶放在花园里面，很尴尬。然后后来我把它种满多肉之后，然后就是很多邻居经过就觉得哇，好特别，叫趣味的啦，觉得好玩。因为我嘛无想到买烫都会使种花呢。对啊，你看马桶吼，原本是无爱滴的物件，结果老师让你千变万化，一变了变到一个艺术品呢。哎，老师，这个是你种的吗？是啊，我看到有这酒干啊呢。哎，就刚刚破两瓶。废材再生的酒瓶，你酒干啊怎呢？敢若迄放迄食物，敢若迄冰淇淋，对啊。冰淇淋就很可爱啊。哇！老师，顶管是有电会吗？不会亮，它那个也是废材再生，就是这个坏掉的灯泡，然后再利用，把它做一个装饰。哎，你看嘿，这我还使看一下无？可以啊。哇！就是利用不要的废弃物，然后再结合多肉艺术，就是变成一个崭新生命的艺术创作。我感觉什么物件拢有法度，互你伫顶悬生出生命呢？对对对，然后这个其实也很难，因为你们看它这个是，你可以拿起来看一下。可以开始看吗？对这是糖啊。这个是块木。真的呢，就旁边呢。嗯。其实这块木都取自于就是废弃的不要的那个老块木门窗。对。哎，你看嘿，哎，玻璃管啊，用带变啊嘞。酒干啊是变的。酒瓶除了完整的这样创作之外，我还可以怎么玩？切成两半的方式也可以做创作，还有就是把它压缩的方式，对，然后种上多肉。哇，老师，你这是食物园哦？遐个有迄椅啊呢？椅仔头呢，迄种坏去的啊。坏掉的废材再生了。啊，你妈放在遐是咧创啥？每天对着它看，我看了蛮久一段时间了。然后，其实我有想法哦，可是因为工程很浩大，也就是种上多肉的同时，我还要去设计，就是主题在什么地方，然后把它组起来因为它这么大嘛，对哦，那整个组起来的感觉是要非常漂亮的，又很特别的，要花一点心思。哎，你看，下次来玩的时候应该已经完成了。老师就厉害，你看细细的花干啊，变到这种大项的这种加工，拢会使，拢会使做，拢是你创作的空间。哎，老师，我今晚就期待你带我去看你弄安怎做。来这里，你们在这。哇，老师，这就是头拄阮在外口看的迄管啊嘛。对啊。这是毋是底起水的迄种的啊？啊，对，你看桌上的这些都是废材再生的这些铁罐，然后这个是噔噔噔哦，鱼啊，鱼啊的罐头鲫鱼的罐头，然后做成这种很可爱的小推车。老师，这罐头就是敢是阮平常时在饲猫啊、饲狗啊用的对不？哎呀，因为阮家有饲猫啊。对啊，就是这样。因为我有养猫，莫怪哦。这就是猫罐头。因为这嘛是你平常时生活的产生的这个废物。对。然后这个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旧报纸
旧的英文报纸，哎对呢，报纸吼，对，然后贴上去的，也就是重新用水泥刷过，然后上色，再用旧报纸贴上去之后反旧，然后就变成这种很可爱的一个疗愈的多肉。我感觉老师足够的所在是，伊会使把这物件看起来足俗的，啊变作哇足高级的。对，因为这内底拢是老师的灵魂啊。老师今麦要开始走啊。对，这里面要先填土，就是多肉适合的。你用迄乌头的这个嘛，就细，就高级的。这个好，你看，哇就是很疗愈。其实就有美感的，在生活当中吼。对，就是你在生活的小细节上面，从这些很小的这些工具，你去挑很可爱、你自己喜欢的。就是当你在玩这些多肉的时候，你就开始疗愈你自己了。你知影这吼，我真正就有感觉，因为我平常时咧做创作的时阵，我嘛会去买足侪足高水的工具，来做。若是来做这，你哪做，你就哪感觉哇，心情就好。老师在摆这啊，亲像我较无美感的人，我安怎摆会使较水？我们在种多肉的时候第一就是植物品种的选择，大小还有颜色。你就是选不一样品种、不一样颜色、不一样大小，就可以煮出很缤纷的多肉的竹盆。因为我感觉老师就搞我，因为你头拄仔甲伊开讲，我已经手拢无停过。伊哪讲哪做。对，我好看伊的手哇，愈看愈想要做，我手嘛就紧。就吼，那就想要料酒的安尼。哎，老师，因为你知影，阮拢生活逐工压力拢足大的。我听讲你是做迄冤家治疗的，园艺治疗。对。冤家治疗是用这食物甲外地的物件做一个创作吗？还是安那？所谓的园艺治疗治疗的对象其实是人。对，其实，在生活当中打个比方来讲，现在是不是有很多做长照？对就是长照者本身，还有照顾者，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我们要关怀的对象。对，他们其实是需要就是抒发那种内心的这个压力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是希望说，多肉的可爱跟疗愈的手作，然后可以舒缓他们的压力。你知影生活艺术啦，我感觉唔哪是看水，有时阵我嘛是家己的心情对待别人的方法互别人快乐，这嘛是一种，我感觉这嘛是一种生活的美学。是。因参像老师头拄仔讲伊咧创作的时阵，有时阵就会看一个无爱地的物件，看足久的，就是平常时我无可能做这件代志，因为本数无爱地就是单调，你甲看创，我看一世人我唔知要变做啥。我是真的很爱地球，因为这是我们生长的地方，是出发点是在于希望让这个地球更美好。对，人类制造的垃圾，然后造成环境的污染。那如果说我们都可以减少1分垃圾，你看全地球这么多的人，可以减少多少的垃圾？我相信这个地球会越来越美好，是这样。我看迄物件足水，真正无想到迄后壁故事。后壁意义实在真正足大的吼，所以我经过老师的想法吼，我会感觉到吼，若外地的物件其实有时阵开一寡心思，会使搁变做无同款的模样。对，你看老师的哪讲哪做已经要做好了，哇！这真正就这呢。因为我如果说一直讲说，我们要环保哦，那我必须要做出东西来，所以重新创作赋予它新生命很重要。
背，嘿啊我头拄沿路安尼行落来，啊看一堆站帮，啊即摆遮搁一堆敢若沙咧，天天塌塌足多吼。唔知是不是人不爱治的呢？但是你袂感觉讲顶悬这个纹路啊，这个花草其实看起来足好看的，无底卡会使重新利用呢。哈，重新利用？我有一个朋友吼，伊拄好就是将这物件会使重新利用的啊，变做有效的家具。哈，这厉害，安尼无简单哦。我带你来介绍噻。嘿啊。Ivan 啊，当咧保养啊。你好你好。这是卡洛，阮朋友。这是 Ivan。嘿，老师你好。你好。头拄仔你讲的迄粪扫全部拢是回收再利用的啦，你看这嘛是，吼，啊，搁有这厝内底家具桌啊。老师，这桌面甲这椅啊嘛是用帐篷做的吗？系啊，拢是啊。哦。所以我头拄仔甲你讲，迄顶悬这纹路啊，是毋是拢会使重新利用？因为这用起来看起来咧生活当中搁较有温度啊。我头拄仔行入来，我发现这个无共，你看这个有刻花呢。老师，这嘛是吗？迄是古董去改的。哦，所以你唔那是做帐篷，改家具，搁有迄古董啊？嘿，阮即个是实木的物件，阮拢有回收，啊会当利用的，我拢会甲做甲其他的家具啊、木器品之类的物件。老师啊，这原本是一个鸭吗？还是一个箱啊？伊是一个箱啊，伊是暂时提起来的。啊，即摆我甲改做是变做是抽屉。你较实，即摆会当较实用的。你拍开拢迄插头会香味呢。这放喺厝就使放衫、放物这件。种古董的材质啊。老师，安尼做这种站帮，这上困难的所在伫倒啊？拆毡房咯。啊？拆站帮？啊，毋着安尼黑白拆就好啊。哦，无遐简单，不如咱来试看卖。好啊，我来试看卖。准备要拆站帮啊吼。来。这对一个查甫人来讲，应该是真简单啦，因为我足够破坏物件的啦。这敢会困难？这应该大家拢会晓。应该插入去。对啊。嘿，老师，伊安尼出来敢对？对啊，那会插袂入去。对啊，你要搅边后一支开始搅啊。后一支？哎，啊边仔先，啊换中。边仔先哦。边仔先。你有出力吗？我还未插入去啊。哎，插来遮。啊，要插一只？对，安尼哦。哎呦，哎呦，较大来。那不过老师，伊迄闭开啊呢，使吗？阮楼会当用的所在就好啊。哦。这真正有淡薄歹听呢。中心哦。过较好听。卡罗，你要来试看好，我试看嘛先。来试。我老寒。袂歹哦。爱喂食了啊。尾啊，迄个免啦，阮就直接安尼较轻力。用拗的。安尼用拗的较轻力，爱搁整理，我先甲放在遮，等下顶下我去掉。Ivan，你会使用你的方式拆一个我看。好啊，我希望。看你平常时安怎在工课。阮咧拆拢是对遮开始。有够顺的，真正有够顺的呢。老师，你迄出力敢有啥美感啊？就是杠杆原理尔。它嘛爱出力吗？它爱打着尔，莫互翘起来。啊，你较早当咧做的时阵，你一工爱拆几个啊？哦，几千个拢有哦。几千片。系啊。哦。来，刷来，阮要家用甲。对啊，有材料啊，会使开始做啊吧？会啊，咱等下来去工作室遐，阮摕这材料，咱来做，互恁一个人做一个物件，摕转去厝的。哎呦，老师，你的工作是真足特别的呢。阮头到你来看到足侪家具，有牛呢。系啊，啊，还有回零机正在飞呢。对啊，咧行到下骹。哦，啊，即马吼，阮来为倒位开始做啊。因为裁切较危险，所以我就将裁切好，互恁家己遐组装哦，去做物件。啊，若是一般咱的厝的想要家用站帮，会使用迄机啊？会当用手机啊，咧记啊，就刷记拢会当。啊，毋过咱先来看阮要做啥物吧。对啊，我将今日做准备好一个大提篮，加一条提篮，互恁去做起来就是咱安尼用种花。哇，这就够资源呢。遮还有一个呢。
嘿，这是哇还袂蒸的。啊袂蒸的。好来，好啊，嘿，嗯还是咱一人摕两块，先紧这个材料，嘿，是这两袋吗？还是这两袋？这两块。有一寡是长的，一寡是这是底，这是底，这无共。哦这是底，等下再要哦，用的。这是下骹啦。下骹这个，因为咱迄留芳，因为盆栽爱留底。好，咱即摆先家这个茎先定起来，吼，主要是爱细皮的，啊，两块抹边仔抹白椒。我白加，你即马学拍麻雀了。我想要紧水的啊。老师，我迄白胶有啥物美胶吗？就是边仔这抹满落去啊。好，好，咱即摆来定迄个鸭肉吼，啊，即摆这有抹的，咱就把这头前甲撩平，了病。吼，啊，咱穿就甲撩准哦来，哦，这有做啥？顶枪固定。主要是白胶咧念啦，啊，迄顶枪是固定，先甲固定起来，啊，久来伊就打去就好啊。若是我在厝的，我就使，譬如讲用钉啊，还是螺丝拢会使，因为这气动的较危险。即摆这边仔这撩平，就会当钉3支钉啊，钉边啊。啊，你定这，阮手爱安怎放，才较安全。主要是固定，甲拄掉了后，手爱镶较边啊，镶较边啊会危险。伊钉仔有单纯会走出来，插着手。哦，对啊，这就是手甲爱放边啊，啊，搁另外一边，3到4支拢会使。哦，你是会较知吗？嘿啊，好，你会使甲好我换你倒换无？好，我帮你倒换。但是我感觉倒换较恐怖呢。嘿，安尼较危险。是哦，好了好了，我帮你，爱家己才会知啊，我甲你来啊，我我紧啦，我帮你啊，卖客气啦。啊手走了。安尼，哎呦，哎呦喂啊！哎呦，莫叫遐大声哦，较恐怖的啦。会使这有吗？两边嘿，安尼就会使，安尼搁两边先甲定起来，嘿。两边，是要，有我鼓啊迄边，嘿。然后咧，放喺倒，内底，同款。哦，放喺内底，哦。嘿，啊尾啊，这上尾一边啊夹。有够紧的呢。起来，所以固定好。这嘛是爱抹白加。做这洗的较无简单啊，我感觉这敢若较。较细工啊，较优秀的。嘿，这边先定好再去掠另外好一边好。好好。无简单呢。嗯。我头拄仔想讲敢若定尔，结果哇，遮侪学问，真正伤紧张的。就紧，我感受到你的紧张啊。够一个钉啊，还未钉好。好啊，咱即摆会使后一步啊。底，吼，咱这边一面是底啊，咱经较水面的迄边向顶悬，向顶好管。，这边。哦，这边有切过的，我向顶悬较水，咱我开过是要安怎分？这边才有切过的啊，哦，嘿，咱经一边做底，吼，就这边啊，这边底我就甲放在中间，啊，像安尼闭结，安尼左右两边拢留共款，安尼甲定。所以你讲底遮会使用较粗的，因为看无对无？嘿，底，较水面咱向顶。向顶管。因为这回收的寸球无可能讲甲外口的寸球拢共款，老师这敢若会卡掉的呢。稍小发尖的，因为实木是软的。啊，毋过我迄新黏再甲伊剪落嘛。嘿，对，是拢爱，阮木头实木接触的所在拢爱磨胶，好，嘿主要拢是靠迄白胶来固定有的，迄遮水顶。啊拢是暂时尔。嗯。哦，啊，咱即摆做底，则边仔撩白了后，我们开始定这个底，哦，啊底则定2、3支落来，也是共款，哦，换一边。所以老师，你即马嘛是有在用站帮啊，想无共款的家具嘛？只要是实木的物件，我拢会回收，因为实木才会当再生。你若是外面一般的装潢合板啊，迄爆了水，迄就基本就无拉去啊。对，好，安尼咱底做好啊，安尼即摆咱做迄个提把就去遮，咱摕一个底，哦，甲2支长的，哦啊边啊抹膏啊，同款安尼先甲迄个提把先甲做起来。哦，这3支先甲组合起嘿，来。啊，这较细哦，因为这较细较歹做，哦，定2支落。
这边个俩白哦，这提把，哎，两支，哎，这提把就好啊。老师这伤细的，我真正会惊呢。我帮你啊。哎呦，这是淡薄仔刺激。哎，这是一支还是两支？哎，上好是两支，两支才会哦两支哦哎，对角固定。哎，我敢若找到我事业的第二春。哎，你感觉做得袂歹呢？对啊。啊，搁来对咧，咱对中，安尼甲抓落，好，才插到对中。你赶快拍3支落去。拍3支。好来，咱即摆顶好吼，迄地锅啊挤出来所在，咱就摕单薄甲切掉，这叫预焦，就是爱互迄焦拢爱抹出来。哦，啊先甲切掉了后，咱开始磨。好。啊，你若是在遮就用大拇指，啊，咧厝的家己做就用粗纸。啊，粗纸有讲爱几号的吗？先用粗的，啊，甲豆豆变油安尼吗？嘿，阮实木阮拢有差不多用100到120的，阮拢是磨底啦，底是。啊，你用迄是较简单啦，啊，阮较紧的是用这普len达，来磨较紧，嘿啊。你迄速度真正紧足多。嘿啊，这较紧啊，啊，不过这较危险。啊，无这若是去拍到边啊，反弹足危险。哎，我感觉这个就有力的呢。是哦。好。一趟是底漆，啊，一个透明漆。我示范的时候，恁看，啊手拢大咧，啊一边先甲浸落，浸这边了后，嘿再换另外一边，啊浸落了后，嘿拢有浸着了后，咱就来放在边啊。好，我先来用。好，你先浸者。这底漆的气味就较重。老师安尼吗？嘿，浸落啊换一啊换一边。嘿，拢浸着就会使。浸好来放在边转。哇！就爱先好捞者，啊，袂地甲磨死去。第一个。好，差不多安尼吼。嘿。好。嘿，放啊边啊。我看敢豆恁。嘿，啊，就等互打磨第2届，啊，搁喷漆就使。好啊，浸好啊。啊，磨一个。嘿，咱即摆用即个机器，咱来磨这一届。这个磨落来磨较油的。哦，好。哎，老师，这磨落是不是会白白啊？嘿，第一届就是磨完了后就白白的，伊底漆的粉，伊就会给它毛孔给它填到更细一点。哎，这是你的吗？这是你老师的。有变白白啊呢。你试看卖。好。比一开始真正油足济呢，袂粗粗。好啦，安尼。好，咱即摆上最后一次漆，好，赶快的动作。这小蛋单打嘛是差不多10分钟嘛是10分钟。这浸完爱个磨吗？哎，过来磨一遍，磨完了后，阮就用漆的，用迄简单油甲漆过一间好。所以，爱问你讲这个比例是偌济？阮这就是双氧水加底漆，就是1:2。这是一般是1:2啦，看你的状况材料的状况，我会去建讲，你调的是一般我是用1:2。所以你若是想要较光的，就较侪届的。嘿，像咧迄钢琴烤漆种就7、8层，你就爱7、8届的过程，嘿，迄就搞干。愈侪届愈油，对哦。会当照镜拢会使。照镜。哎，你看老师在用这茶拢用这大桶的，代表讲伊平常时爱量真正足多。
好来，咱即摆打，咱来。安怎看算大？就是绑起来袂黏吗？是安那？嘿，袂黏就会使啊。哦袂黏，咱手扣者就好啊。啊，这几号这120。 ？120号。我今仔来做这啊，甲我平常时做迄作品拢无共。哎，是安怎讲？因为我平常时画图啊，拢是家己发挥。啊，我今仔来这发现，这寸球就重要。就甲阮一开始看迄个插棒吼，迄感受拢无同款。无经过老师安尼变化，我感觉真正是等一下就是分数。对啊。所以老师等于嘛是咧做这木工嘛是咧做团布啦。对。还有你。对，小甲细节就会使。啊，你若要较紧的，就会当搁上一次漆，嘿，搁浸搁改，嘿，几啊改伊会愈来愈紧。哦，袂歹啊，做了就袂歹啊，嘿，真水。我今仔来做这，真正是足特别的经验呢。因为平常时阮拢袂接触这木工。对啊，因为你拢是用笔较画济，画图较济。但是我经过老师安尼甲我教了后，以后我伫厝诶，因为我定定家具歹去，我就直接单调。所以我若是后盖要单调，我阁会想看觅讲，若是老师用伊的方式是安怎看迄旧的家具。诶，只要是实木的物件，拢会当搁重新整理了后变新的。哦，互伊有新的生命啦。嘿，阮即摆咧会当做一个小盆栽啊，耶！做起来就安尼共款。但其实浸花、浸草啦。